嗨，大家好，我叫朱迪。装脚太快了。我们这样非常的紧张，因为这是我第二次来焦点，然后就变成这样了。对，所以，有谁听过 Mission State？ 有人听过吗？哦，还蛮多的。那我刚刚其实有稍微聊了一下，发现 Gloria 对不对？就是他有兴趣想要出国留学，那还有没有其他人就是也有兴趣？我想再出去一次。对，然后其实说实在的，在出国留学，因为我是18岁的时候自己一个人去，然后在那边也没有什么家人，所以有人说留学是好，可是对我来说好像实在没有那么的好。好，那我先介绍一下我自己。那我叫 Judy， 然后我的背景比较特殊一点，是因为我爸爸工作的关系，然后我们家就是四处去定居，所以我住过日本、大陆，住在大陆十几年。然后因为爸爸在日本在大陆工作，然后台湾也住过，就是可能几年这样子。然后我会想要出国留学，是因为我从小六到高三开始接触到美国学校，然后其实也是，那时候我记得我爸爸问我说，就是，哎，女儿啊，你想不想就是走美国学校？然后我想说，哎，走美国学校好耶，可以比较轻松，因为你知道外国人的教育就是比较，你想要读那你就去读这样子。然后没有想到进去之后，完全都是英文的环境，然后。外国人全部都是外国人，就是连老师啊、同学啊，全部都是外国人。然后那时候其实挫折其实还蛮大，但是会慢慢比较适应，是因为就是自己对英文有兴趣这样。然后我自己本身的兴趣就是跳舞，我是跳国标的。然后我也喜欢打排球，因为我高中是排球校队，虽然很矮啦，但是就是兴趣是打排球。然后我也非常喜欢交朋友，所以如果有喜欢交朋友的，大家可以稍微交流一下。然后我现在就读于美国密西根州州立大学，然后我现在是要升大四，所以预计明年毕业。然后刚刚讲到我为什么要留学，就是因为家庭背景的关系，然后我也想要去 improve 我的英文。然后再来就是也是去追求学术啦，就是那张证书。然后最重要的还是去拓展国际视野这样子。那我的留学生活呢，遇到了非常非常多的困难跟挫折。那第一个让我比较不能接受，应该就是歧视啦，因为我那一周美国黑人很多，然后他们非常非常这样讲，可是他们其实。对我们亚洲人啊，就是黄皮肤的还不太有礼貌这样子。然后分享一个，就是我那时候大一的室友，他是美国白人。然后那时候我们刚入住的时候呢，他就每天都一直跟我抱怨说，为什么你们亚洲人都要来美国？然后你们就是有钱啊，有钱为什么就是你们待在自己你们国家就好？为什么就是偏偏要来美国这里？然后开好车啊，你知道就是爱玩啊这样子。然后那个时候。因为我们宿舍里面就是厕所是共用的，然后那时候隔壁也有一个外国人，然后我们三个都还蛮要好，然后因为我们一开始都会一起就是清厕所啊什么的，然后到最后因为他比较忙一点，然后就变成我跟我室友一起清厕所，他就非常的不高兴，他就骂了一大堆脏话，擦擦擦擦擦，就是说为什么他都要这样子，为什么我们不能就是。一起亲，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就是大家互相体谅一下，为什么有何不可呢？然后他就说，反正他就是一直骂脏话就对了。然后我就觉得，哦，好 ，OK。然后之后他的生活习性也让我没有办法接受，就是他一定要晚上11点半之前睡觉，然后不准我开灯啊，也不准我开台灯啊，然后让我非常的就是火大这样。然后之后他就搬走。再来一个美国人，然后他就是非常喜欢的交朋友，然后他交朋友就是常常会来串门子啊什么的，然后更夸张的是，
她会带她的前男友跟现任男朋友，还有一大堆高中朋友，就是全部来我房间过夜。然后我就会觉得，怎么会这样子呢？对，然后就是他们比较不会去感受，就是去体谅别人的感受这样子。然后再来就是 homesick， 大家应该都有听过 homesick 吧？就是因为那个时候一个人去，然后因为有时差的关系，就是可能遇到困难的时候啊，想要跟家人 Skype 啊什么的，就是因为时差的关系都完全没有办法联络上。然后就那时候都会默默掉眼泪，在棉被里面默默掉眼泪。然后我室友又会冒出一句，他说：“你为什么要哭？”我就说：“因为我想家啊。”他就说：“那你回家不就好了？”然后我就想说：“我家在这么远的地方，然后因为要搭飞机都要转好几次机这样子，然后他们就不太懂我的感受。”对，然后哦，这就是我室友大一的室友，中间那一位。然后再来就是课业难度与挑战，我觉得就是因为所有都是英文啊，然后报告又很多，然后这种 presentation 也很多，导致那时候有点非常的低落，然后生活便利性跟机能性也不是这么好，因为就是大学城嘛，就是能去夜生活的好像也不太多这样，然后还有非常寒冷的天气，就是下雪都下到膝盖，然后就是零下30几度这样。然后我觉得收获最大的应该就是社团活动吧，因为那个时候帮助我就是不要那么的想家这样子。然后那第一张照片就是我参加那个日本社的，然后因为其实里面有一些外国人啊，就是他们日文讲得非常好，然后就是去组织活动啊，然后去认识一些新朋友这样子。然后这个是那个万圣节的活动这样子。然后对，然后这是我参加那个国际学生组织会，就是里面有很多不同国家的学生，然后大家一起组织活动啊，干部啊，互相交流这样。哦，然后我也还有参加那个台湾同学会，就是那时候国庆的时候帮，就是去弄一个国庆的活动庆祝会这样子。然后，因为我本身非常喜欢交朋友，就是认识了很多各国的朋友，然后像有日本朋友啊，还有非洲啊，哪里哪里的都有。然后我记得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有一对就是这个日本夫妻，那老婆是美国人，然后老公是日本人，然后他们就是非常照顾我这样，就是会常常会跟我讲一些就是非常打气的话，然后让我就是没有那么想家啦，说实在。对，然后这是我非常要好的朋友，他就是美国白人，然后他非常的喜欢台湾的文化，那我常常也会教他中文，然后他教我英文这样子。然后当然旅游也是很重要的一部分，就是去尼加拉瓜瀑布玩，然后就是去看他们的一些就是文化啊之类，我还有去美国那个在 Ohio State 的那个游乐园，然后还有芝加哥啊，去看夜景啊，然后所以要开始总结，所以总结就是，我自己是觉得啦，留学不是一件很轻松的事情啊，因为我毕竟我是去那边读4年的大学，所以。要去读四年，要坚持下来4年是真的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。然后，但是我觉得留学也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，所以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一定要去试试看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